杰哥，你的底层硬件技术确实很扎实，大家都有目共睹。但你今年35了，体力和性价比确实拼不过那些刚毕业的应届生。这8.5万的 N+1补偿金你拿着，以你的技术，以后自己当老板，肯定发大财。8.5万，我给公司干了7年，最后换来一句性价比太低。祝公司早日倒闭，这钱我拿了，字我也签了。杰哥牛啊！这台机里有我女儿所有照片，售后要我1000，你不到100就搞定了。难怪这条街的街坊都说，只要是带电的，就没有你杰哥修不好的。举手之劳，以后骑车慢点，别再把手机摔进水坑里了。赚钱不容易，省着点花。杰哥仗义，我已经在骑手群里打广告了。以后兄弟们的机器全送你这，你先忙。老公，我每天看你忙到半夜，可我今天查了银行卡，怎么这个月连房贷都快还不上了？是不是你收费太低了？杰哥，这是 EX9先行，昨晚突然就不动了，官方售后要返厂，运费都得几百。运费是小事，你这台机器内部有烧焦味，昨晚是不是高强度使用了？就正常用，可能是昨天没开空调，房间里太热了。他体内的热敏电阻烧了，颈部的4伏电机也卡死了，这活有点麻烦。杰哥，钱不是问题，只要能修好，我愿意出800块手工费，它对我真的很重要。我得把这层硅胶表皮剖开，重新焊接里面的加热矩阵，场面可能有点难看，你忍着点。哟，老沃，这大白天的把门关得严严实实的，干嘛呢？李总，没啥事，接了个精细活，您怎么有空来这破地方？车坏了。我去旁边谈个200万的单子，顺道来看看咱们大厂曾经的明星员工。混口饭吃而已。李总要是没别的事，我这儿还得赶工期，客户着急要。老沃，你当年好歹也是带团队的高级硬件工程师，现在沦落到修这玩意，这要是让咱们以前组里的应届生看见，得多心酸呢。在大厂当牛马，至少还有个工牌。现在自己当老板，连尊严都被按在地上摩擦。那个杰哥手艺很好的，这条街上没有他修不好的东西。行了，你先忙你的大生意吧。要是实在揭不开锅，给我打电话，我缺个司机。小杰，你今天必须给我把这破轮椅的主板限速给破了。大爷，出厂设定最高时速6公里，这是国家规定的老年人安全标准。放屁！隔壁吴老太拄着拐杖去买菜，走的都比我这破车快。你是不是嫌我给的钱少？大爷，真不是钱的事儿。万一您出了事故，我这小店连您的医药费都赔不起啊！赔不起？你看看你这屋里堆的垃圾，每天修那么多破烂，你能没钱？老公，雨儿下个月的英语补习班要交了，要是实在凑不够，我明天去超市申请加夜班。靠这几十块钱的良心手工费，我连女儿在同学面前的体面都维持不住。我给你加200块钱手工费，你赶紧给我把速度提到15公里。30多岁的大老爷们儿，空有一身好手艺，活得像个缩头乌龟。15公里太快了，刹车片承受不住，最多改到12公里。12就12，只要能超车吴老太，我就认你这个赛博华佗。丑话说在前面，出了这条街，您要是翻车了，千万别提我的名字。你胆子挺大，敢破解老年助力轮椅的限速。警察同志，我错了，我当时就是一时糊涂，没抗住这大爷的软磨硬泡。警察同志，你别怪小杰，是我逼他改的。你别说，那推背感绝了。绝什么绝？菜市场的摊子被你撞翻了3个，要不是刹车片磨冒烟了，你能飞上天。
摊主的损失我来赔，罚款我也交，保证没有下次了。罚款我出，菜钱我也赔。我老头子有的是退休金，不差这点钱。大爷，您就别添乱了，这事传出去，我那维修铺的招牌就算彻底砸了。招牌？你有个屁的招牌！你小子修东西的手艺比你做人强多了。大爷，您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本本分分做生意，只收良心手工费，怎么就不会做人了？呸！你那叫良心，你那叫窝囊。你怕得罪同行，怕老婆埋怨，怕这怕那。30多岁的大老爷们儿，活得像个缩头乌龟。你以为退一步海阔天空，人家只会把你踩在脚底？窝囊吗？也许吧。当房贷和女儿的补习费压在背上的时候，谁还能挺直腰板做人？你就是这条街上新进的赛博华佗，这工作环境还真是够下沉的。修破烂的环境就这样，老板要是修东西就排队，要是推销配件就请回。我是连锁快修的区域经理，上个月我们店流失了40多个单子，全跑你这儿来了。客户愿意来哪修，那是他们的自由，我总不能把送上门的生意往外推。你这是在砸大家的饭碗，你知不知道你破坏了整个行业的生态闭环？就说上周那台外星人电脑，官方售后报废主板收3000，我们店接单收2500，结果你倒好，换个几块钱的供电芯片收人家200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特别伟大？供电芯片虚焊本来就是点一滴松香的事，收200我都觉得赚了。你不仅自己受穷，还挡了大家发财的道，你这叫蠢，没有商业思维。你们那种小病大修、没病换板的商业思维，我学不会，我只懂修东西。时代变了，你这种手工作坊注定要被淘汰。15万，买你搬出这条街。我要是不搬呢？这家店我刚交了半年租金，街坊们也都认我这块招牌。不搬，那就签了这份劳务合同，按我们的 SOP 干，把那些几块钱的芯片包装成3000块的套餐。我调查过你，你女儿每个月的英语补习班和兴趣班要不少钱吧？这是我自己的家事，用不着你操心。给你1周时间考虑，是继续当个穷酸的赛博华佗，还是跟我一起赚钱？你自己选。老婆，怎么还没睡？今天店里接了个大单，修了个老式工坊，赚了150。你每天干10多个小时，就为了这150，你知不知道家里出事了？怎么了？是不是女儿在学校惹祸了？英语补习班的王校长跑路了，今天下午家长群里炸了锅，培训班大门都锁了。跑路了？咱们上个星期刚交的学费呢？全都没了。派出所说，这种卷钱跑路的很难追回来。这帮畜生！我明天就去派出所报案。我就是把整个区翻过来，也要把钱找回来。找回来？你拿什么找？你连那个王校长长什么样都没见过。你每天就只知道窝在你那个破店里。我每天在超市站10个小时收银，连瓶3块钱的饮料都舍不得喝。你就不能多赚点钱吗？我在努力了，我今天一整天没敢休息。我的手艺在这条街是最好的。手艺好有什么用？别人修主板赚1000，你只赚100多。你是在做慈善吗？你看看这个家，房租要涨，学费被骗，下个月的房贷还差2000块。对不起，是我没用。连锁快修的今天找我了，说要收编我，实在不行，我明天去把合同签了。你不是最看不起那些吗？实在不行，我明天去跟超市经理申请，把白班换成夜班，夜班能多拿800块。不行，你颈椎本来就不好，熬夜会垮掉的。钱的事我来想办法，你别去上夜班。睡吧，明天还要早起。我以为只要凭良心干活，总有一天能让老婆孩子过上好日子。原来我只是个自欺欺人的废物。杰哥，这是刘大爷留给你的，他昨晚凌晨2点走的，急性心梗，没抢救过来。
走了。前几天他还在菜市场飙轮椅。孤寡老人一个，平时就你过来看他，这收音机你留着吧。谢谢你。大爷走的时候痛苦吗？没遭什么罪，走得挺快的。行了，东西送到了，我得回去值夜班了。小杰啊，你能听到这段录音，说明我老头子已经进骨灰盒了。你小子修东西的手艺确实是这条街上最拔尖的。你这人手艺行，人不行。你太怂了，活得太憋屈了，站直了，别趴下，别让我老头子在底下都看不起你。小杰啊，下个月房租得涨800哈。隔壁快修说了，你要是搬走，他们愿意高价租下来当仓库。最后通牒，今天中午12点前不签合同，我保证你在这条街连个充电宝都修不到。涨房租断财路，这帮资本的狗腿子真以为能把所有人都逼成没骨头的牛马？既然退无可退，那今天就不退了，大不了一无所有。直播间的兄弟们，今晚咱们不修机器，专打假。又带货，杰哥别学坏了。不卖货，只砸货。看清楚，这就是隔壁卖199的智商税。兄弟们，睁大眼睛，这就是所谓的液冷超频。听见没？物理配重，作用是让你觉得这钱花的有分量。这个风扇进价几块钱，转速还没我奶奶的蒲扇快。我操！我买过。杰哥，救命！我老婆昨晚查岗，我一激动把盘砸了。里面有重要资料，我攒了10年的学习资料。隔壁说神仙难救，你救救弟弟吧。那些老师对我真的很重要。什么老师？懂的都懂，是个热爱学习的孩子。别慌，只要存储颗粒没碎，你的那些老师今天一个都走不了。真的能救？隔壁说我这是物理损坏，神仙来了都没用。他们只会换主板，当然救不了。我修的是电路，不是换零件。这块盘的供电芯片短路了，换一个，再把弯曲的板子压平，数据全在。杰哥，我跟你磕3个头。磕头不用，手工费100，但你这盘得修2个小时，你先坐着等。杰哥，你是真菩萨，以后你让我往东，我绝不往西。修了10几年机器，第一次觉得这手艺还真有用。杰哥，连锁快修的人在你直播间，欢迎光临，正好让你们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技术。爸爸妈妈说你又没回家，我昨天数学考了95分，全班第3。你什么时候带我去吃必胜客？我好久没见你了。全班第3，一个必胜客套餐100多，我修2个主板才能赚回来，连顿必胜客都给不起，我这爹当的真他妈窝囊。爸爸周末一定带你去，考得真好，爸爸为你骄傲。杰哥，我看你直播找过来了，隔壁连锁快修说我主板烧穿了，换板子要2000块，我1个月生活费才1500，他们说不修就收100元检测费，你帮我看看是不是真废了？来得正好，直播间的兄弟，今天咱们加个餐，现场拆机。主播又在剧本炒作，人家是连锁，你算老几？水军别急着带节奏，主板烧穿这词儿糊弄外行可以，在我这儿行不通。听见这声短路报警了吗？19伏公共主供电对地短路，这叫保护性断电，根本没烧穿。杰哥，那这到底严不严重啊？是不是真的要换整个主板？换个屁！他们的 SOP 就是小病大修。
他们就是看准了你们学生不懂硬件，往死里宰。供电滤波电容击穿，把它摘了，换个新的，主板的短路就解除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卧槽，杰哥你真是神仙呐！这得多少钱？直播间的兄弟们，看清楚了，这就是他们嘴里那块价值2000块钱的报废主板。这颗0402封装的贴片电容，进货价几块钱，我收你100多手工费，算不算黑心？杰哥，我给你少200，你不仅救了我的电脑，还救了我的命。以后谁的机器坏了，直接来找我，良心手艺，绝不坑人。300万，3年前我连8万5的补偿金都觉得是巨款。老公，今晚回家吃饭，女儿期中成绩出来了，全班第1。好，我马上回，想吃什么我顺路买。你说了算，别又买那家烤鸭，女儿想吃披萨。3年前，他们想15万买我滚蛋，现在我的学生开遍了这条街。杰哥，楼下有个客户送来一台索尼电视，说是有声音没图像。今晚我有事，你搞不定就放那，明天我亲自看。好的，杰哥。那个嫂子刚才打电话到店里，说让您别又拐回店里修东西。知道了，你把门锁好，走之前检查一下水电。爸爸，这块上面的肉最多，给你。好吃，你自己多吃点，爸爸不饿。你少来，你肯定又没吃饭，就喝了2杯水。吃了，楼下便利店买了个面包。你就抠吧，现在银行卡里又不是没钱，非要活得像以前一样。习惯了，以前穷哈了，总觉得手里得攥着点钱才踏实。爸爸，我同学说他们有朋友上那个牛马技校，说是你开的。是爸爸开的，怎么了？他们说那个学校教出来的修手机师傅比别人家便宜1半。对，爸爸教出来的学生不能昧着良心赚钱。你那个学校名字能不能改改？牛马技校多难听。这名字挺好，提醒自己以前当过牛马，以后不能再当牛马。爸爸，我以后也想开一个学校。开什么学校？教小朋友修玩具的学校，这样他们的玩具坏了就不用扔了。原来挺直腰板做手艺，真的能让一家人过上好日子。快吃，吃完爸爸带你去买那个你想要的乐高。真的，那个要100多。真的。